大家好，我是郑建明。今天我想跟大家分析一下乌克兰还有这个中国最新的形势。那么乌克兰在这个乌东顿巴斯，也就是战事最激烈的北顿涅茨克，这两天乌皇又在像打了鸡血一样的宣传，这个乌军怎么反攻收复了80%的北顿涅茨克，也在传什么俄罗斯的5月8号两个一个少将一个中将就被击毙了，都在高调的渲染这个乌克兰，快要战胜了，转折点，乌克兰反败为胜的转折点已经到来了。实际上，他们这种说法实际上毫无意义。为什么？因为乌克兰他没有反攻的后备力量的战略后备力量，他在乌东，他就是那么5、6万的这个精锐部队，你怎么可能把这个10多万的拥有压倒优势的重装备的，而且还有制空权的这个俄罗斯军队赶出去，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他跟前苏联不一样，前苏联他有巨大的用于反攻的战略后备力量。你比如说斯大林格勒战役，他不仅仅是巷战狙击手，那2000狙击手拖住了这个德国第六集团军，他有200万，他在顿河右岸调集了200万红军，这么巨大的反攻力量，而且这200万红军所拥有的坦克数量，对德军构成压倒的优势，坦克数量、火炮数量、兵力都是压倒优势，因为德国这个第六集团军以及周边地区的德国装甲化部队加起来也不过30万人，苏军是200万人，你泽连斯基你有这个条件吗？当然这个乌皇说这个泽连斯还有泽连斯基也在吹说要扩军100万，扩军100万，经费呢？现在明摆着乌克兰已经没有这个造血功能，它的工业体系基本上被俄罗斯给摧毁了，它不像前苏联，前苏联在这个希特勒进攻莫斯科失败之后，他得到喘息的机会，把这个几乎所有的工厂全部迁到乌拉尔山以东，那它具有造血功能了，所以它在美国119亿美元巨大援助的情况下，当时的这个美元跟现在不同啊，当时的美元比现在值钱的多，他这个119亿美元相当于现在几千亿美元，可以这么说，那么乌克兰他获得的这个美国援助，迄今为止也只是50多亿，加上英国的援助和其他这个北约国家援助，美国是大头，也就是51亿美元，根本不能相提并论，而且你乌克兰你在工业体系被摧毁的情况下，你没有造血功能，你怎么扩军100万？你扩军100万，你至少你好歹你要这个西方给你援助上1000亿美元，而且还要好几个月甚至半年的时间进行训练，不然你哪来的战斗力？现在并不是冷兵器时代，转募为兵。只要手里面有家伙都可以上
因此没有希望。因为西方国家以美国和英国为主的这个北约国家，它不可能长期援助你。现在这个拜登口风完全已经变了，再也不提普京下台，再也不提帮助乌克兰收复失土、反败为胜，而是改为这个谈判由乌克兰自己决定。美国再也不提要确保乌克兰反败为胜了、收复失土了，因此明显是没有希望。这个乌克兰这个战争，他现在获得更多的这个武器援助，他冲顶也就是把战争拖久一点，但是这个美英为代表的这个国家，他援助不可能是很长时间的，因为他自己受不了。现在美国这个通货膨胀都很厉害，英国和欧洲就更不用说了。现在拜登受不了，因为中期选举临近，他这个乌克兰战争，你不仅现在不仅没有多少吸引力，而且成了票房毒药，为自由付出代价，为自由付出代价，人家听腻了，人家现在这个美国老百姓，油价高涨，物价高涨，老百姓生活水平下降，人家受够了，人家这个多多少少，而且越来越强烈，心里面就在想：乌克兰管什么事？管我什么事？我为什么要去付出代价？而且你这个拜登，你还有这么多丑闻，你就等于自由嘛？人时间久了，人家就会产生质疑，那么欧洲就更不用说了，欧洲他老百姓更加痛苦，根本就不愿意继续下去，因此这个乌克兰战争是不用质疑的，你不管乌黄怎么吹，结果都是一样的，要么就是快就是今年秋天，慢就是今年冬天，肯定会谈判，泽连斯基肯定是不得不承认俄罗斯对他部分领土事实占领的现实，签订停火协议。那么我再说一下这个中国，与这个乌黄打了鸡血一样，还有一个就是，有一派，特别是比较，喜欢江泽民、胡锦涛倾向于这个邓共希望中国改良的那一派就在浮想联翩，认为习近平已经被李克强取代了。是最近这2天传出习近平，甚至传出习近平已经被软禁了。是这根本就是无稽之谈。如果习近平真的出事了，那么他的封城的政策会第一时间调整，因为李克强还有这个李克强还有党内很多人，他对这个封城是完全是保留意见的，甚至是强烈反感反对的。特别是那个支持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那种什么改革开放路线的那些，准确的说就是权贵主义市场经济派，那么他不可能不做调整。如果习近平倒台了，像这个四人帮倒台一样，你即使不公开点名说粉碎了四人帮，你也要改弦更张，做出重大的这个调整，不然你哪来的威信呢？你比如说华国锋，他打倒四人帮以后，不仅是点名，甚至组织游行庆祝打倒四人帮，而且他很快的宣布文化大革命结束，然后以这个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四个现代化为纲，不再以阶级斗争为纲，这是对毛泽东的一个
巨大的调整，对毛泽东路线的一个巨大调整。那么他这个习近平如果真的被李克强取代了，肯定会马上改弦更张，废除这个封城政策。但封城政策，但是传闻所谓这个习近平被李克强取代已经有一个月了，将近一个月了，这个封城现在还没有完全废除，在上海仍然有一些区被封锁，啊，就是，哎，而且全国范围内这些封城的政策根本都没有结束，其他地方还在封，很多地方也没有解封，这根本讲不通了。而且，习近平，这个所谓习近平下台之前的那些政策都没有调整，都在继续，因此。这个完全是无稽之谈，说习近平已被什么下台了，被软禁了。我的判断就是，习近平他根本就没有出事，他大权仍然在握，啊，只是对他的这个反对的声音有所增加而已，有所质疑而已。他把这个。什么北京新华书店，习近平的专柜下架，还有这个，他不再那么大幅突出自己，这个很有可能是他自己一手主导下发生的事情。为什么这么做？因为习近平他之前也有过，他为什么在这个十九大，他不喜欢李克强，甚至很讨厌李克强，因为李克强是市场派嘛。但他十九大仍然让李克强当总理，为什么？这是诚心，就是到时候甩锅方便。经济搞好了，这个社会这个防疫啊，经济啊搞好了是我的功劳，搞不好是你总理的责任。他可以甩锅总理，如果他把他换成自己的亲信，怎么好甩锅？这也是一样，这次也是一样，他。突然不那么突出自己，把他的专柜下架，突然低调一点。他之前也玩过，甚至玩过神隐，当时也是不止一次的传出，他什么下台了、跌摊了，被这个元老给架空了，结果证明都是子虚乌有。他这次也是同样的故伎重演，就是说他刻意的不突出自己。低调一点，突出一点，李克强，事情弄砸了，也就好甩锅给李克强。当然，事情搞好了是他的功劳，因为他是各个领导小组的组长嘛，经济工作小组的组长也是他吧，防疫小组的组长也是他吧，但他不愿意特别突出他自己，因为。这些封城造成的这副作用很大，同样的道理，如果李克强真的是大权在握了，习近平已经一边去了，他犯得着继续习近平这种政策吗？明摆着这个政策是祸国殃民的，这个封城的政策，他肯定会第一时间会调整，会划清界限，即便不点习近平的名，也会批判。他这种封城的极端的做法，因此我觉得这个不要浮想联翩，这个二十大，习近平连任的，我认为是100%的连任，没有希望。习近平他没有玩完，就不会有希望。他现在还没有到气数已尽的时候。他还可以在中国横行霸道，或者说长袖善舞，舞姿翩翩，舞上10年是没有问题。好了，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会。